厉害了，我的老板，诸神诞生了。不要崇拜哥，哥只是个传说。还会长个儿。莫老板真调皮，像小新一样恶作剧。果然不能相信这些精灵。天心族长借我的那颗美食宝石一定有问题，而且借了还要还。不行，我还是自己想办法弄颗好的。敢嫌我臭，让你们知道什么是老板的威严。老板，错了，我们知错了。对，快走快走。兔丸子，你来做我的助手吧。救命啊，真是臭死了。马上给我回来。我可以用唱唱果。兔丸子，快用耳朵挠板牙鼻子的痒痒吧。兔丸子，陈木老板他们还没醒，我们赶快回家。